老爹不能下山买菜，买菜这个事情当然交代给我了。好久没有吃猪肉了，今天让老爹做个粉蒸肉。老爹，猪肉砍回来了。蒸肉要搞大块点的。老爹，我辣一点吧。喂奶的嘞，别吃那么辣。这个辣椒放多少呢？真让我为难。开始蒸。熟了。什么叫肥而不腻？这个就是。老铁们，老爹做的蒸肉怎么样？吃的多香啊，好吃不？